没事，我是急诊看个朋友。哎，小心！啊，夏医生，你没事吧？啊！忍着点儿。你这伤虽然没伤到骨头，但是韧带有损伤，不固定好啊，以后没有办法复原。你是医生，应该知道什么后果。大概多久能恢复啊？一周左右吧，少走动，多休息。那我明天可以上班吗？上班？你以后不想上手术了？ 先把脚养好再说吧。你有事的话，先去忙吧，我自己可以应付的。我六点回部队，你跟我一起回去。干嘛？去住几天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人家担心你啊。不去。我答应张云驰，好好照顾你。好了，去推个轮椅来。不用了。 体力就是好。娘哥你,你放，你放我下来！别乱动啊，这样还学不你快点放我下来，这里是医院，你这样影响不好。你别看。你快，你快，我下。别动。 告诉你，你这是绑架！我喊人了啊！啊！你要不嫌丢人就喊呗，我无所谓。跟不跟上去？ 小威公司。一、二、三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。那好像是队长的车。立定。哎呦！哎呦！队长。 下一圈，对。走了。嫂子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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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嫂子好。哎，干什么呢？喊谁嫂子呢？旅长，旅长，让你六点钟回来，都过了二十分钟了。 怎么回事？报告，报告首长，报告首长，他是因为陪我看腿才迟到的。你是谁呀、啊？报告，夏初，幺零九医院心外科医生。报告，夏医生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在伊斯亚，是他救了我。哎呀！ 是夏夏大夫、啊，你好你好，早就想当面道谢了，没想到今天在这碰上了。哎、首长您别客气，叫我夏初就好了。好好好，夏初。哎，这这怎么回事儿？啊，呃、这是我自己不小心摔倒了，梁队长看见我就顺便捡回来了。姐。 哎呀，你看我这脑子，<laughs> 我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夏叔啊，这回得在这儿住一阵子吧，住住住。住住啊，首长，您这军事机密太多了，我一外人。谁说你是外人了？夏初，你是田勇的救命医生对吧？那就是我们特战旅的恩人呐、啊，对不对？对。梁<对>子，走。 把夏初给我招待好了。是，首长，我还得回医院呢，我没请假呢。请假你就别管了，你就在我们这儿安心的养你的伤。回头我给你们单位打电话。梁木泽，走，把夏初安全的送到招待所。是。嗯、<是 S 3> 那我现在就趁着趁着去了，首长。去。哎，谢谢首长。再见，夏初。那我走了。 哎，天勇到，我要去旅部开会。这样啊，你把晚饭和生活必需品给夏医生准备一下，再给他找几套换洗衣服。是。